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的特别节目。十几年前，在我来到北美的第二年，我认识了一个小伙子，白人，当时他大概十八九岁吧。那这个小伙子呢，是个什么人呢？弃家出走的人，是我们原来在国内说，在西方的社会当中有一些年轻人，对社会整个的社会愤世嫉俗，没有自己的未来，没有自己的将来，对上学、读书、读大学、对生活，完全是一种失落的概念。吸毒、打架，大概我们看到的，在好莱坞电影当中看到的那样的形象，就是这个小伙子的过去。他是在自己决定永远离家出走之后，在这个背景之下，他有一天认为在自己离家出走之前一定要寻找一种人生的真谛。他说只给自己定了这么一个机会。我觉得年轻人在很多情况下很感情用事了，那他这种感情用事的概念呢，就是连对待自己的未来，一生的未来，是破罐破摔，是将来可能会因为吸毒、因为打架、因为什么而死在街头，这样的事情对他而言都是觉得就像人们进赌场掷骰子一样，就这么干。那他怎么干呢？他说我上网上啊查一下东西，我要能查着一种我自己能感兴趣的，能够对我今天的现在的我有所帮助的，能够对人有所解释的，如果能找着我就跟着这个东西，如果找不着以后我再也不会回家了，那客死在什么地方随便。这么一个白人的小伙子，那他就上网上找，他找到了一种他自己的说法，他找到了中国的一个修行的文化，找到之后从此改变了他的一生。在下面的电影中，今天从今天开始跟大家播一个系列节目，大概是八期。在这个事件当中，我说的这个小伙子是主角。这里是当代中国的聚焦之处，从对于红色领袖的狂热崇拜，到坦克碾过，枪声响起，到表达心愿的民众被殴打抓捕，这里是一切大戏上演的舞台。2001年的11月20日，一个晴朗的冬日的下午，一群来自十几个不同国家的西方人在这里相聚，带着鲜花与微笑，他们的笑声感染了周围的人，虽然只有短短的一瞬间。他们是谁？为何在天安门广场相聚？而等待他们的又将是怎样的命运？传奇时代通往天安门的旅程将带您经历这场曾震动世界的事件，并走进这个事件的主人公们，他们的人生。
我在温哥华机场转机，我的朋友泽农比我早一个航班到达，我们特意错开行程，因为不希望任何人跟踪我们，特别是多伦多中领馆的人。他走到我身边，穿着一件印着很大的加拿大国旗的衬衫，他指着衬衫好像在说去买一件，因为我什么都没有。可是我不想动，什么也不想做，只想待在那儿。我不想和任何人说话，我实在是太害怕了。2001年11月15日，乔尔和泽农分别踏上了他们飞往北京的航班。对他们来说，这是一趟前途莫测的旅程。我感到一种强烈的正义感，因为我要做一件非常好的事。我看看泽农，他面色苍白，他很害怕，你可以看出他很害怕。这是真的，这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是要去一个正在攻击和杀戮我的信仰的专制国家，我在媒体上向全世界说他们是杀人犯，对吧？他们可不喜欢我。他们随时面临被迫害，不论是工作的地方还是学校都是这样。在社会上，他们被诽谤、被污蔑。如果他们寻求法律的保护，连律师都会被迫害。他们无处可去，只能去公共场所表达自己的清白，所以他们去天安门请愿。作为西方人，我们必须支持他们。2001年11月，加拿大青年乔尔和泽农，以及来自11个其他国家共36名西方人，离开了自己的家乡，先后踏上了前往中国的航班。这也许是他们一生中最重要也最惊险的一次旅程。不过此时他们并不知道，除了身边同行的朋友，还有谁也怀着同样的热忱在前往同样的目的地。是有一天在公园练功，就是站在那这种装法，就觉得哎呀，我想去中国，因为他们自己在中国都是去天安门，那我们能不能也自己去一趟？彼得出生于前东德的一个小山村，柏林墙被推倒之后，他搬到了法兰克福。那年他18岁，从小他就练习摔跤，不过，东方的武术和文化是他更向往的东西。后来他接触到法轮功，他发现这个看起来柔和缓慢的功法让他精力充沛，而且以前因为摔跤而积累的伤痛也完全消失了。德国本身有好几个人也想去，那么一旦去了的时候决定了，也是跟其他的欧洲的国家的人说了，你要不要去，我们就是订个机票，然后我们在天安门就是做还是这样，我们没有什么计划，也没有什么想好的一个办法，但是就是去了是去了，就有一些人就说 OK， 我们就去吧。有人从德国给我打电话，是我的一个朋友，他说碧若，我们要去天安门广场，你想去吗？我对他说好啊，看来时候到了，我一直在等着呢，我当然要去。瑞典的碧若2年前就萌生了这样的想法，在迫害开始之前，中国是他感觉温暖的像家一样的地方。从1995年起，他和他的朋友们每年的圣诞节假期都会在中国度过，和那里的法轮功学员欢聚，一起在户外练功，并交流修炼的心得。可是镇压开始之后，碧若就失去了和中国朋友的一切联系。碧若的朋友安妮也多次前往中国，并亲身参与了1999年10月28日中国法轮功学员
冒着生命危险在北京举办的国际记者招待会。我们举行了记者招待会，一个叫丁岩的女孩向在场的外国媒体讲了她如何被迫害、怎么被上刑的经历。他们还展示了法轮功的练功动作。一个小孩，我记得一个小男孩和他的父母在那里，他告诉我他不能上学了，因为修炼法轮功他被学校开除了。他看起来十岁，大约九岁或十岁的样子。我觉得他们非常勇敢，因为他们非常了解当时的形势和这样做的风险。因为其实我们所求的并不多，我们只是想要有个安定的修炼的环境。我们平时也做得好。安妮在这次新闻发布会上结识的法轮功朋友中，绝大多数后来被判刑或劳教，其中丁岩在承德监狱被反复酷刑折磨之后失去了生命，而与安妮在记者会同做翻译的蔡明桃也被迫害致死。对安妮而言，去天安门请愿是一个自然的决定。对我而言这非常重要，我要为中国人呐喊。过去这只是一个想法，现在我终于可以做点什么来实现这个心愿。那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